大先，我来讲一则故事。这则故事伫2028的时发生，一摆搁一摆。一个20外岁的查某人，迄天因翁为厝里出门了，就失踪，无人搁看，四界找无人。一礼拜后，伊的厝边来甲伊报，讲因翁的身尸，互人找着啊，等伫市外的沟仔底。伊赶紧撞去认尸，啥都是因翁的。为迄个时阵开始，伊的一生就安尼对因翁的回无去啊。75冬后，即摆伊若是还在世，应该是要活100岁。这75冬来，伊的日子是安怎过？伊的感情生做啥物款？伊悲情的记忆敢还有伫咧？咱逐冬纪念228，就是爱要知影遮个代志，要保留遮个记忆，毋愿放无去。这位无辜的查某人，经过228的暴力、惊吓、恐怖、悲情、无奈、到失望，伊无声音，无朋友，无人通甲伊安慰、保护。剩落来一丝丝仔的溃烂，就是拒绝、绝望、拒绝放弃，命紧救咧，一定要甲囡仔请大汉，留一个希望。这个查某人，咱无伊的名，暂时甲伊叫做台湾阿母。咱有济无名的台湾阿母。我读台湾大学的时，就捌一位即款的台湾阿母。因翁伫228的时，互人拖去枪杀，家己一个人请5个查某囝大汉，5个拢读台湾大学医学院，4个读医科，1个读药剂科，1个读医科的到我东创工界。等75冬后，3、4代的人过了，咱台湾客观的条件已经改变真侪。台湾经过228戒严令、白色恐怖、戒严到民主选举，即摆台湾人会使选总统、骂总统，自由出国旅行、留学、做生意，享受健保。因的权利
受到法律的保障，因的安全受国家甲军队的保护。咱有上届发展的资讯、一流的科技、先进的制造工业，咱嘛有侪侪科学家、工程师、艺术家，搁较有现代文明社会的国民。所以，你可能会讲，台湾已经行离开228的乌影。总是我要讲，咱也袂，因为我铁开目睭看，伫台湾也袂少人，不管是上空上芳，后部一大堆，想要恢复因古早的德权，古早甲咱阿伯欺诈、剥削的德权。毋若安尼，每一回中国的军机为台湾海峡迄边飞划来时，我看会到另外一个228的乌影，一大片红色的灾难的阴影。这两个威胁，一个国内，一个国外，合起来，不时想要甲咱的安全、民主、甲自由抢无去。228的伤，除了看会到的肉体的伤以外，搁较有看袂到的心灵的伤害。咱互人挂开的心灵的空喙，到今也袂合起来。今仔日，咱有侪侪一流的成就，真侪国外的朋友学了台湾是近代的奇迹，也嘛有侪侪国际的台湾专家学者，因根据经济的实力、科技、教育、人口种种的条件来分析，认定台湾是一个中等的强国，毋是一个小小的三等国家。这个客观的现实，咱虽然有看到，毋过也有人毋敢肯定。为什么？因为咱欠自信甲尊严。咱的国家互人打压，咱的文化互人偷换去，咱伫涂骹做，咱的语言伫228的时，互人挂喙齿，愈来愈弱，强要灭绝去。咱抑阁是行行袂着一等的人。其实，自信应该是一等的国民的品质。
所以，咱每年纪念228，伫咱心内，除了保守悲情的记忆以外，需要搁踏一步出去，伫悲情的苦苦仔外，下一个决心，亲像无名的台湾阿母，因用勇气、自信、甲智慧来治疗228的伤，做心灵的复健。这则228的故事，为台湾阿母一粒悲情的种子开始，经过75冬，搁再生，搁活长骨，真正是台湾生命的奇迹。毋过，请大家期待，等到有一天，悲情的记忆会开台湾精神的花，结台湾精神的果子的时，迄个时阵，这则228的故事，台湾阿母的故事，才算作是规篇完结。因为台湾已经行离开228的黑影。